接下来我们就请我们的 MD Hong 代表我们的居园残障人士慈善协会。是大家好，下午好。首先小弟我介绍了哦，小弟我是 MD Hong，名洪成就了可以。首先就非常感激我们的 YB 周忠信，过去的这个2018还有2019年，那么有搞过2年的这个慈善的这个1连3天对哦，义卖会3天2夜3天2夜非常的好希望这一次疫情过去了还会再继续的YB 还会再为人民服务啦，为我们的这些慈善团体在这个协助啦我们这个慈善团体。那么我们就讲回正题啦。那么我们这个残切收容所呢是在2008年了成立如今已经14年了就打从第一位这个收留这个残障人士到今天已经46位了，人数已经爆满了那么14年来都不容易了，因为我们这个收容中心是不分种族的那么我们一开始我们有8位朋友加入这个理事会里面理事都有马来人、印度人、华人，包括我们收容的这些残障人士都是3大民族，甚至阿斯利都有那么他们这些残障人士目前就是最小9岁了最年长有84岁那么他们这些都是比如说是这些有忧郁症的脚那些都小儿麻痹症包括中风他们这些可以讲是无依无靠啦大部分也是没有亲人这些。那么再说我们在这个居园成立这个14年来，其实呢是很少社会人士知道我们这个中心的存在那么我们接下来呢，因为地方爆满嘛，这个地方也是租的，我们会这个中心会购买地段建这个新的会所啦，就收容更多的那些残障人士那么我们最近几乎每个月都会有2到3个一些 OKU 人来申请说要进来住其实我们是给不到这个空间已经爆满很久了，除非是有一些年长的 OKU 人往生了才有空位了那么就讲解应该 OK 了谢谢你们的这个我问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这边是有收费的吗？基本是没有的因为大概是有12-13个他们有家庭的那些有些他们有兄弟那些他们就有帮补多少啦，这样子啦其实我们不是一般的那些安老院那种做生意那些没有啦，就是他们帮补大概一个300-400块这样咯。那你如何维持你的那个整个饮食对，因为我们这个维持我们这个1个月开销是4万块，4万块钱一方面这个福利部啦有帮补我们这个中心，就它是算人头，就是那个吃饭钱1个人头8块一天啦8块，然后其余的我们的工人有15位咯工作人员，因为我们是24小时有分3班制的嘛那么就工钱方面还有水电费、租金还有其他的杂费都是每个月都是4万块左右啦这样来维持。这些就是说政府还有公众人士一些热心人士来资助我们这个残切收容所啦是的。那么还有什么就是可以呼吁大众如果要捐款也是可以到你那里去是的对。